OK， 之前那个前轮鼓我拆到一半，然后因为我发现它那个这个齿轮嘛的那个里面的那只螺帽完全的外牙都崩掉了，都变圆形的。然后我去处理了一下，就是稍微就是去焊接店弄掉这个螺帽，然后跟这个齿轮就直接没救。对，然后再来就是把剩下这一块拆解开来，然后清一清，然后到时候就前叉已经回来了，到时候换那个培林之后就可以上车了。对，差不多是这样。
OK， 那个我煮到这里就是有2个培林嘛，一个大一个小，然后跟一个油封。上面的字我会再打在字幕上面。那现在就来直接重组了。